南投泰雅族梅园部落由于历史迁徙及环境因素，发展出独特的玛拉语言，目前面临传承困境。二十多年下来，因为石灰这个语系跟族语系并不能完整代表梅园这个部落玛拉部落，所以二十年下来呢，我们并没有培养出一个通过这个族语认证，然后成为族语老师的孩子。一个都没有。麻辣语言及师资人才的发展有限，教学族语长达二十年的耆老期盼政府重视。梅园部落的麻辣语言如何在族人的推动下复振？请锁定3月3号晚间10点，人观点部落进行式。